接下来是第四组的比赛。我们可以看到四到十来自广东队的于鹤欣，他是本组相对来说经验最丰富的一名选手了，对，也是短距离自由泳的一名老将。嗯，看看这个组的一个情况，速度非常的快。第四道的于鹤欣确实是遥遥领先啊，对，领先了半个多身位。这个领先优势就太大了，于鹤欣拿到了本组的第一名。嗯，这个成绩也是非常非常好，21.79，也是突破了他自己的个人最好成绩。嗯，于鹤欣个人的最好成绩应该是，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应该是22秒01，而且这是打破了全国纪录啊！对，创造了一个新的全国纪录。报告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在刚刚结束的男子50米自由泳预赛中，确实在比赛当中是马于鹤欣。21秒79的成绩超过了该项的全国纪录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。没有想到在预赛的比赛里面就让我们看到了纪录的打破，对，而且距离亚洲纪录21秒67差0.13秒，也是突破他个人最好成绩，打破了22秒大关。嗯，这个成绩非常好。